现在地狱你带五个护甲片，五个蜕变石。看我在犹豫要不要又把那个龙骨点到一把。虚空，干。太扯了！哇，虚空我进水吗？看到什么？进水，魔晶碎片。哇！七年没用，我就跟你说了，你是不是不义之财就是要想办法把它洗回来？早就跟你说了。哇哇！这像是开什么？这个是七年霉运。哇，八滴。哇，是不是要再开个五滴？孟德，你说是晨曦墓地吗？